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就是空调界里边最帅的男人，我叫空调小哥。今天又到工地了啊，这家伙这个移动板房啊，热的不行的了。然后还好今天是阴天啊，但是不制冷，赶紧给人家处理一下。这家伙出门在外都不容易啊。哪一个？问一下，你别挨个都问，挨个都问，个个都不好。这个是哪一个房间？这个空调坏了。那对。哎，隔壁啊？啊？隔壁啊？这不有凉气吗？这不是热死。热死，你上去看过滤网是不是太脏了？上。啊？上。你上。我拖你上去。哎呀。哦。哎呀，老胡，结冰了吗？你把内机打开看一下。啊。哇，结了好厚的一层冰。这是啥牌？美的姐姐，哥哥哦，美的的哥哥，美哥。它这个室内啊，现在风量是非常的小，等我们把风量整大一点。然后还有一点呢，就是测一下这个制冷剂啊，因为这个细管子只要一结霜或者结冰啊，也有缺制冷剂的可能现象。啊？拿掉！哦，拿下来。拿不掉，粘住了，粘住了，过滤网都粘住了。哎呀，那这一拿冰就化掉了，看到没？哦，是的，化掉。你这过滤网从来没洗啊？我们哪知道你这个保养的？啊，哇，要保养啊，这个拿不下来，暂时。太脏了，密不透风了。等你晚上那个时候不用的时候关掉它。你现在关掉吗？下来洗一洗就行了。洗完再擦一下。现在有冰，它粘住了，拿不下来。那边的空调再看一下。啊，这个把它这个，哎呦我自己处理，这个自己处理。我这风怎么这么小，吹不出来？对，没错，就像你戴了12层口罩一样。我的妈，一点都不透气了。但是现在冷气还蛮好的。这个只需要把这个过滤网一拿下来一洗，外面那个冰通常就会化掉啊。一般都是室内机结冰，冷气太好吹不出来也会。有的时候啊，大家觉得我这个粗管子结霜才是出现这种情况，但是有的时候细管子也会啊。夏天最常见，它结霜和结冰是两种现象。结霜它就是一层霜，那就说明是缺制冷剂的现象是90%的几率。如果像它这个呢，它是结冰，知道吧？结冰它就不一样了。结冰通常内机啊都是比较脏，你看，不仅这个地方结冰，你看里边还结冰了呢。冷气太好散不出来，就会出现这种情况，懂了吧？然后还有一个地方就是，你看它这个外面这个水啊，水滴的滑滑的，这就说明它的制冷效果是 OK 的。刚才跟顾客讲过了啊，他等会儿去上班的时候把空调关掉，然后下班回来把过滤网洗一洗，再开，风量开最大就 OK。哎，这活儿其实你想糊弄钱的话，整个200-300块钱好弄，整点福利啊，算了，都不容易，这出门打工都不容易。你说整人家个100-200块钱，有的时候好像也于心不忍，都是苦命人。行了，讲过就行了。讲过。讲过就行。拉藤糊住了。你关掉以后，过个20分钟、半个小时，应该就能拿下来了。我等一下来看一下。哎，对，你等一下把它拿下来吧，简单。小哥还是那句话啊，大家都是出来打工的，尤其是我看到这种工地上的人，或者是那种做保洁的，有的时候确实下不了手啊。白跑一趟就白跑一趟呗，啊，反正离得也不是很远，但是这个活呢，其实要整的话，150块钱到200块钱好整啊，冲个符啥的，把过滤网给它洗洗。但我觉得没有必要啊，这个他们自己掏钱，一天人家就挣个300块钱，晒得跟狗一样，跟我们一样，都不容易，都是苦命人。行吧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啊，喜欢的记得点个关注，我们下一期再见，拜拜。